哎，宝贝别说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shley， 这是我的开心小农场，它是种番茄，我来带大家采番茄。采番茄，接下来我要为各位推荐三个新式的美食。第一个土地公臭豆腐，第二个隐藏版牛肉汤，第三个红港红茶。我们一起来看吧。这一家臭豆腐超好吃的，但是今天看完了，就是这一间。不用去市区，人挤人也可以喝到超好喝的牛肉汤。这个是红港红茶，好喝的红茶，来喝。好啦，还没。